聊什么话题。王菲的歌，虽然我今天录的是我自己的歌，但是我今天想唱首王菲的歌。天上人间，如果真值得歌颂，也是因为有你才会变得闹哄哄。你可以拿这个剧啊当道具。天大地大，时间比你想象中浓浓。你拿这个当，我不想拍了今天的 MV。那怎么办？钱都花了。那唱。相见你，相见你只哎，不是这首歌，我刚录的，想录的不是这首歌，我要录今天录我的主题曲。我那下个雨的晴朗天气，空气清新的有点甜蜜。我忘词儿了，重呼一口。耶，我进吗？对。卡粉了。不用不用，这么大。牙，你带杨哥你来啊！你带杨哥你来啊！有本事你不要站在那个阴凉的地方去。嗨，嗨，请拍我左边脸，我左边脸好看。你就一直这样就好了。这个可以拍自己啊！哇哦，我自己怎么这么漂亮？你选出自己很漂亮，脸都不要了。还有电吗？还有电。没有电了吧？你没电了，你该充电了。意念发电。你出去吗？出去我拿什么买的？嗯。你可能跟不上。哎，你在上面干嘛呢？下来呀，小鸟。这段千万不要放出去了，别人会以为我是傻瓜。好，光宇没办法，这光我这。